这是青蛙卵，这是狼蛛的卵，看似毫无交集，但它们却是一对原始合作伙伴。当一只青蛙不小心闯入狼蛛的洞穴时，命运的齿轮就在这一刻开始转动。狼蛛并不会吃掉它，反而会在青蛙身上留下信息素，将它圈养在身边。这是因为在狼蛛卵还没有孵化前，狼蛛并不会将它们带着身上，而是藏在洞穴中。但由于洞穴环境潮湿，容易吸引前来觅食的小虫子，对狼蛛卵下嘴。这时青蛙就会守在卵囊旁边，用长长的舌头清扫虫子，保护卵囊，卖力捕食。作为回报，每当青蛙遇到威胁时，狼蛛都会及时上前将它护在身下，然后吓退其他的猎食者，守护青蛙。每当青蛙返回洞穴时，狼蛛都会核查信息素，确认完后才会放它回穴。这种独特的共生关系，让一个在食物链顶层的和一个在食物链底层的两类生物和谐相处。